把这间房送给你爱打呼的老公，平时入睡总被老公的呼噜吵得难以入睡，老婆踢也没有用，就算给他几个大嘴巴子也叫不醒，直接处于崩溃边缘。老婆思前想后决定这样搞：一、床位设置分离装置，睡前合一起，在老公床底安装一个弹射机关，如果老公开始打呼，手一抖让他精神百倍。二、如果还是太吵，那就顶上加装一个隔音箱子，老婆受不了就直接放下来，加装一块玻璃密封上，彻底把声源彻底控制住。三、床四周定制钢管，随时升降，就算半夜被吵醒也能快速入睡。一切准备就绪，床位自动合上，再也不怕老公打呼了。关注我，每天学习一个装修小知识。